千佛山佛弟子协会日前举办圆游会活动，来自新加坡的讲堂也特别带来南洋美食。千佛山佛弟子协会日前在台南市政府举办热情共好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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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圆游会，全台千佛山道场均热烈响应。远从新加坡来台的若寻法师带领20多位义工参与，一同为白云老禅师电视弘法基金尽绵薄之力。我们是来自千佛山新加坡讲堂，我带领了20个义工，大家回来参与这个圆游会。因为圆游会是赞助我们老师傅的电视弘法基金，是广结善缘，让更多的众生得到利益，所以我们就千辛万苦坐飞机来到这边摆摊。那我们全部都是南洋口味的，还有那个咖喱包、香料、青咖喱泡面，很多很多，还有那个榴莲巧克力，还有那个糯米巧克力，还有卤包，什么都很多。那就是因为我们的电视弘法基金要募款，所以我们大家新加坡的居士都非常的花心来帮忙赞助这个圆游会。千佛山新加坡讲堂的摊位以南洋特色美食为主，让民众在热情共好圆游会上有更多的选择。佛弟子协会所办理的圆游会，除了联络各道场生熟识众的感情外，也推广许多环保新观念，让民众将佛法带入生活。时方新闻黄慧如、吴中瑞台南采访报道。